你不是有话要跟我说吗？不用了，我已经有答案了。小青，王妃，阿楚，我们成亲吧。若你答应了，我便将余福交于你，助力你报仇雪恨。不管怎么样，我还是想知道答案。 基楚，我有件事想问你。说吧。不是有话要跟我说吗？不用了，我已经有答案。小青，王妃，殿下，属下有事要禀报。 何事？前夫在凤仪宫的宫女听到了一些话，说是和王妃有关。宫女听到皇后亲口所说。 皇后将王妃安排在殿下身边的任务，就是让王妃想方设法让殿下您钟情于她，并取得殿下的信任。婚后可有新的任务派给她？宫女并未听到新的任务。当年她就是这样，总是一个人在一旁喝闷酒。 空留我们二人，他似乎没变，但其实又变了不少。我们都一样，当年有当年的心事，如今心事未变，却多了额外的烦恼。 你知道我当年为何要挺身而出，帮助阿楚吗？图他俊朗帅气，只因他的眼神深不见底，你永远不知道他的内心。 藏着多大的悲伤和苦楚？你从见他第一面就喜欢上他了？这事不是秘密，只是他不知道罢了。或许他只是不想知道。